俗哥说电影包你能听懂。前几天刚看了《异形契约》啊，今儿俗哥带大家回顾一下《异形》的开山之作。《异形》的第一部距今呢快有40年了，但人类对异形的伤害啊始终没有停止，以多欺少，连打带骂，能用的损招啊一个也没落下。但异形凭借顽强的生命力和超强的生育能力啊依然没有崛起。用异形的话来说，那就是啊，你们人类有千条计，我有老主意，只要每天多下几个蛋，我们的香火就永远不会断。书归正传，我们还是接着往下看。影片一开场，一艘货运飞船呢正在返回地球的途中。哎呀，要说这几位的情趣内裤是真不错，必须得趁他们还没醒的时候赞一个。在出事之前呢，咱先把几个即将挂掉的人物给介绍介绍。首先是从一场春梦中醒来的炮灰鼠，看这哥们脸上意犹未尽的表情，估计不是在梦里跟苍老师拍了对手戏，就是跟加藤鹰没那密了。接下来是经常手拉手的面瘫叔和酱油哥这对好基友，这二位啊整天勾肩搭背，一看关系就不太对。然后是大眼妹和冷淡姐，船长胡子叔和毛蛋叔的关系最老铁。几个人正边吃饭边闲扯淡的时候，突然发现飞船的电脑改变了航线。胡子叔说电脑发现了不明信号，是人是鬼不知道，上级领导啊让我们飞过去看看，你们有什么意见呢？酱油哥说别扯淡了，外星生物千千万，万一过去领了盒饭可咋办？我可不干。毛蛋叔说合同上有规定啊，这种情况下咱必须服从命令，如果不听劝呢，咱这趟活啊一毛钱也拿不到，全都白干。接下来呀，一帮人开着飞船以最快的速度啊头也不回的驶向了黄泉路。哎呀，一看这儿的天气明显就是一不祥之地，俗话说月黑杀人夜，风高放火天。几个吃瓜的船员一脸蒙圈的就走进了鬼门关了。酱油哥跟冷淡姐说，我跟面瘫叔马上就要领证了，我们俩可是急等着钱用。冷淡姐说把这趟活干完少不了你们的钱。面瘫叔说我的欢叉可都已经预定了，要是不给钱我可跟你们玩命。冷淡姐说种种种，那俩可真是弄得不轻了，你说那俩到底像弄啥？非比如说家乡话，一堆嘎子菜，别搁这耍无赖啊！那俩累不累啊？赶快洗洗睡吧。转场之后，几个人在这个鸟不拉屎的地儿转来转去啊，终于摸到了异形的秘密基地。俗话说艺高人胆大，我不牵挂谁牵挂啊？炮灰鼠显然是活得不耐烦了，一头就扎到了异形的产房门前。俗话说好奇害死猫啊，炮灰鼠刚把头伸进去就中了招了，难怪赫拉克里特曾说呀，人不能两次扯同一个蛋，不然很容易给嗑完。胡子叔说这玩意儿要是切成段，撒点孜然和辣椒面，咱每个人都能撸好几串。毛蛋叔说咱说干就干的，我现在就准备木炭。两人把炮灰鼠放到仪器里分析来分析去，也没看出有啥猫腻。胡子叔说这时候不早了，啤酒也冰好了，赶快准备调料把这玩意儿解决掉。可哥俩刚开始蛮干就被吓得当下猛地一颤，没想到这玩意儿血液跟硫酸似的，当时就把船体给腐蚀烂了。几个吃货一看撸不成串了，都觉得挺遗憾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大家发现趴在炮灰叔脸上那玩意儿居然消失不见了。转场之后，当炮灰叔正在吃饭的时候，诡异的一幕出现了。小异形一看这帮孙子一脸的不怀好意，就意识到形势对自己非常的不利，于是虚晃一招，撒丫子就撂了。临走这哥们儿还撂下一句狠话，说等我长大了把你们家全拿下。炮灰叔的尸体被无情的扔进了太空，这哥们儿的戏份呢到此算是全部杀青了。紧接着胡子叔迅速召集大家开了一碰头会，胡子叔说如果抓不住那玩意儿，咱早晚得出事儿。而且从那玩意儿体型上来看，冷淡姐和大眼妹还有面瘫叔一定有多加防范。接下来呀，就到了抓异形的过程了。俗话说宁可左手换右手，也千万别去招猫淘气狗。面瘫叔说宝贝儿别害怕，过来让叔叔好好撸两下。猫公子往面瘫叔身后一看就笑，心想你呀马上就要死翘翘了，还敢给老子下套，本喵可不是大傻猫。说时迟那时快呀，面瘫叔当时就卸了态。酱油哥一看疼的是肝肠寸断，这还没拜天地呢心上人就嗝了屁了，酱油哥能不来气？酱油哥说杀父之仇夺妻之恨，此仇不报我以后就没脸再通知圈后了。胡子叔一看形势不对，急忙又召集大家开了一碰头会。胡子叔说这孙子十分的狡猾呀，一直在通风管道里跟我们打游击战，你们说该怎么办？毛蛋叔说以我几十年的撸串经验来看呢，动物们最害怕的就是火和木炭，我们可以准备几支喷火枪啊，看见异形就喷，我就不信它不晕。不过这火候一定要掌握好，千万不能烤得太老。冷淡姐说这整只烤能受得了吗？毛蛋叔说关于技术问题啊，我们到时候再探讨。胡子叔说大家赶快准备调料，到时候都可劲儿造啊。接下来啊，这帮人开始对异形穷追猛打，围追堵截，想在晚饭之前呢把异形彻底解决。胡子叔虽然在撸串方面有点经验，但却不善于打游击战，时间不大就领了盒饭。冷淡姐一看形势不对，急忙又召集大家开了一碰头会。酱油哥说整天开会开会累不累啊，干脆用我那意大利炮啊直接把孙子给轰掉。冷淡姐说你把它炸成肉馅了还怎么撸串？而且你一开炮咱这飞船还要不要？一直没怎么露面的大眼妹显然已经被彻底吓尿，说目前弃船才是王道，既然打不过那就必须赶快撤。冷淡姐说你用用脑子好不好，太空梭只有三个座，你打算让谁留在这儿继续撸串啊？就在冷淡姐打算去跟异形挑战的时候，突然被毛蛋叔给暗算了。
经过一番混战，大家才发现原来毛蛋叔不仅是一生化人呢，还是公司派来的密探。毛蛋叔说，论智商拼体力你们都没戏，就你们这几块料早晚都得死翘翘。不过毛蛋叔这一挂太空梭就能坐得下。就在三个人打算撒子撩的时候，冷淡姐居然又去找那只猫。对于异形这种超级吃货来说，当然明白两个人比一个人的肉要多，于是迅速把目标对准了大眼妹和酱油哥。当冷淡姐赶到案发现场一看呢，吓得是花枝乱颤，于是急忙启动了自毁程序，打算让异形和飞船呢一起下地狱。可冰雪聪明的异形早就识破了冷淡姐的阴谋诡计，接下来呀是一场猫捉老鼠的游戏。冷淡姐跑得失魂落魄，异形追的是激情四射。异形说，大妹子，跟哥玩这个立根楞你还是太年轻了。冷淡姐开着太空梭窜出去之后啊，终于松了口气。眼瞅着电影马上就结束了，导演终于良心发现的送了点小福利。哎呀，大姐，你说你穿这么少，别说人了，连异形也受不了啊！冷淡姐一看，吓得就是一阵房颤的，心想这孙子可真是阴魂不散。为了把异形置于死地啊，冷淡姐开始放毒气，说我寻思你个鳖嘴儿。异形一看，把冷淡姐气得都开始说家乡话了，这心里也有点害怕。大姐啊，求求你别再说家乡话了，我现在就挂，现在就挂。看完这整部影片呢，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压惊。遇到危险别害怕，赶快说点河南话，打死你个小龟孙儿，就算异形也得挂。